我都愁死了。昨天我吃了一个7斤的帝王蟹，很多宝宝说我吃的这个是模具。宝贝儿，你睁大眼睛，眼皮都不要眨啊！哎呀，我证明一下，看看它是肉还是模具。哎呀，你看看这是肉还是模具？咱们来剪一下啊！说我这肉是面做的，我的天哪！我一定要让大家看看清楚啊！宝贝儿，这里面是肉啊，一丝一丝的肉，是不是？觉得我不是吃模具的，你给我扣个双击，好不好？是肉还是模具？